祝你生日快乐，谢谢，祝你生日快乐，然后希望你可以很健康，这段时间也非常谢谢你一直照顾我，非常的辛苦， I love you。为何是我的歌？太感人了吧！什么意思？然后我想要当那个，就算跟你吵架，可是还是一直紧紧牵着你的手，不会放掉的。你愿意嫁给我吗？我没有说话。对啊，你嫁给他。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谢，过来过来，怎么样？对对对对，你知道吧？主谋在这，主谋在这，我哪是主谋？有吗？有啊！真的假的？我想不到，这样很拍死。没有，这礼拜忽然想，所以他真的是，他抱你跟我过来。哎，走，过去。什么时候拍的、啊？跟今天穿的衣服。今天给你带来小小的惊喜，主要因为我一直跟你在一起，我一直没有办法找到一个空间跟时间点录音的，我现在偷偷的你误解。希望可以祝你生日快乐，然后希望你可以很健康，祝你的工作还有你的酒吧都可以赚钱，而且遇到好的作品、好的人帮助你，然后也希望你可以一直都很健康。这段时间也非常谢谢你一直照顾我，非常的辛苦。I love you。小哥，大小便利一点啊！希望你好好加油，然后未来的日子。越来越好，那对啊。为何是我的歌？太感人了吧！什么意思？嗨，我是妞妞，我是黄孝清。那我的人生有一个我最好的朋友啊，认识快40年。他开心的时候我就很开心，他难过的时候我就很难过。他很努力的时候我就很希望他一定要成功。那个就是黄大河，我一直也觉得他值得最好的，这个最好的就是钱呐。也希望我可以结婚，可以在一起，可以幸福，然后可以一起有更棒的人生，这样。Hello， 杰大，首先要先说声抱歉哦，因为那天听到常辉说要办一个这么神圣求婚记，但我实在刚好在高雄拍摄味道的东西，所以没办法赶。不过说真的，看你们从上面也一路走到现在，我感觉真的人生很不容易，缘分也很妙。那希望你们真的可以一路走到幸福开心。好，在这边祝福你们，那也祝福上河求婚成功。好，接纳，等我回来再见面。记得2011年2月参加你的毕业典礼，一下子今年2023，12年12个月上从多功能活到有世界观了。现在你要自己独立啊，希望你能够更加的幸福快乐。好了，开始了。我们期待这份姻缘已经很久，那么是我们过一个亲切的想法的孩子，那希望你更喜欢你，希望你这个希望你成长。最希望最幸福的是你们可以很幸福很幸福，我一定要幸福，我们永远祝福你，爱你哦。行啊，爸爸在这里先祝福你，你有家庭，你的孩子
是为了念书的啊，他大家都吃无用的，爸爸就不干了。我希望讲你后半段人生，会当找到一个好的人生，找到一个好的伴侣，会当照顾你，永永远远会当爱你。啊，希望你今后婚姻会当真快乐，莫让爸爸烦恼安尼吼。爸爸万只，我要照顾你，会当做一个家庭快乐。前两年要注意。要幸福啊、哦！要幸福，爸爸祝福你。妈，在祝福你们哦，祝你哥哥成功。首先呢，很开心汕头叔叔跟我们成为一家人，谢谢你在妈妈身边陪伴她。然后我想说，虽然我们不是在妈妈身边长大。可是在我们成长过程中，我们都是被大家疼爱着，所以当然希望妈妈在过去度过那些辛苦难过的时间后，以后的日子只会越来越幸福。好，最后我要说，妈妈，我很爱你，你们要很幸福。你们的计划是在几岁做这件事情？20吧，20，二十不会太早。没有，20就开始期待自己可以碰到这个人。我这样也足足等了20年，能让我等了20年，哇！然后现在你要做这件事情吗？原来心跳好快，真的。因为这个这样放着就很有画面。好快！我妈呀！掉进了黑洞。好了，今天就算一个记录了。对啊，希望你会喜欢。想画点什么？主要是一直有说要跟娜娜一起来画画。哦，真的？对，但还是自己先来，想说不知道送什么，送这个的感觉比较有意义的东西。用罗马当这次的背景，主要这是一个我跟娜娜都还没有去过的地方。但我记得娜娜曾经有跟我说过，然后她很希望这辈子如果有人要跟她求婚的话，她最希望的地方就是在罗马。但 obviously 我们没有办法过去，时间上的问题。对，他们希望借由这幅画，可以让我们帮你住在那边。哎，上河，你画了一个爱心在这边，那为什么中间会空了这个点在这里呢？主要是希望这个心的最后一部分可以交给娜娜，让我们完成一颗心，希望你会喜欢。特地过来拿这个画给你画，来，
上画笔，快点！快上画笔。来，鼓掌，鼓掌，鼓掌！哇！感谢果哥，没有。好，那他把我们到那个地方。重点是 NG 的花筒搞定了没？来来，我帮你拿的。来来来来来，先不要亮。你们的妈点在哪了？耶，为什么没有妈点？在那边了。妈点在哪里？我有妈点呀、啊。对对对，不好意思。要安全哦。哦，安全。你要站在哪？我可以站的。回到回到回到。以前啊，我知道我们从一开始认识的时候，我们是来自很不同的家庭还有背景，然后我们有很多次吵架，也知道彼此有很多跟原本自己想象中不一样的地方，但是你让我发现其实拥有一个家庭很简单，他只要一个人很在意，另外一个人不一定会永远都是快乐的，可是只要可以跟他在一起牵的时候，问题就都可以解决。我不会是永远不会跟你吵架的，然后我想要当那个就算跟你吵架可是还是一直紧紧牵着你的手不会放掉的。你愿意嫁给我吗？我你要说话。对啊，你嫁给他。不是我的 size 哦，不知道他们挑的。对啊，刚刚好了，刚刚好了。